安全。两个漂亮。放心，我来打你的宝贝。三分钟过去了哦。哟！哟！哈哈哈哈哈！盘点那些让人秒懂的瞬间。我们这儿刚退役的姑娘，我看外观很新，车内保养也还可以，能不能买回家自己开？这个问题问的不孬。我说多少遍了，你要是现在没有钱买新的，就去租车。那姑娘这保养再好，每天三下车，多少人啊？给钱都能上车，刷卡还能打折。所有硬装配车辆，即使可以通过条例让车辆不保，但是车的驾驶很低，尤其是轮胎缝又宽又大，早就不是原厂的质量了。回来啊！哎呀妈，喝着呢，晚上回去玩吧。啊！不着急啊。你回来注意安全啊！哎，你干嘛呢？没干嘛。没干嘛，你怎么整？什么东西？啊，你那信号不好，我先挂了啊。嗯？回来了吗？怎么了？怎么那么卡？下班了吗？啊，下班了，正上楼呢。如果我要有外遇了，你怎么办？你要有外遇了？啊。就无奈了。啊。他爹在外边就是。拿两下子，拿两下子。哈哈。有件事情，救命！甲虫不能外压，知不知道？大力一点，来，大力一点，对，开，对，最大。啊！啊！哎！你直播间整崩了你，我懂了你。啊啊啊！美女你好，可以加我微信吗？哦，我是男士。啊啊，男士也可以。我点着一口脚丫子，就十块钱。你点了？不可能了，那不侮辱人了吗？我能干出来那事吗？哎，行，这真成十多年的好友啊，这都让你打漏了。嚷什么嚷嚷啊？大惊小怪的，老娘我珍藏了20多年的东西，不也让你一针捅破了吗？我说什么了？我问傅宁宁的话，咱先不说。你滚！一个是葡萄酒，一个是人参酒。你要干嘛？我能不选吗？你们两个都喝，我岁数有点大。一个看个杯子，就倒半杯，一口，好不好？不是我感冒了，我就擤个鼻涕。不用多说，你都懂。走不走啊？出不出门了？哟，小伙子打扮的不赖呀、很帅。别废话，赶紧出门吧。打扮的这么帅，出门可惜了。你干什么？进屋吧。你干什么？毛的那毛蛋，一会儿收摊了。我洗澡去了啊，等我啊。这啥意思呢？带你们看点好玩的。咋了？能看见我吗？我能看见你啥呀？我能看见你。这一出真像没见过世面的人呢。真的？这阿姨到你家，你让她跟谁睡啊？我跟爸爸睡，然后你跟爷爷睡。我跟你爷爷睡，然后你妈妈呢？跟我睡。妈妈跟你睡啊、哦？我跟你爷爷睡，你这个阿姨跟你爸爸睡。我们深情的对望。我们不是。有你就是原唱。